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向北的频道。今天我要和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用的 App， 可以免费的使用 ChatGPT 以及一些其他的对话机器人。它集成了好几种的对话机器人，我的体验呢还是非常不错的，而且使用起来呢非常的简单。那下来呢，我们就一起带大家来看一下。现在呢，我们来注册一个账号，这个注册非常的简单。那我当前使用的是浏览器来访问注册的，可以看到呢，这个是访问地址。那当前这个注册界面，如果说你使用的是手机 APP 来注册的话，和这个浏览器的界面基本上是一致的。我们可以看到，可以使用手机号码来注册，也可以使用自己的 Google 账户或者 Apple 账户来直接登录注册。那这里呢，我推荐直接使用自己的邮箱啊，点击这里，然后呢，在这里输入自己的邮箱来注册，接受一个验证码就可以了。然后呢，点击 Go。好，这个时候呢，它会给我们的邮箱发一个验证码，你只需要填写这个验证码就注册好了，非常的简单。好，点击这里。好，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可以使用左侧的这么多的 AI 聊天机器人啊。首先呢是 Sage， 还有 GPT4， 还有 Cloud Plus， 还有 Cloud， 还有 ChatGPT， 还有 Dragonfly 啊，这些都可以使用。那当前呢 ，Sage、还有 Cloud、ChatGPT、还有 Dragonfly 这四个 AI 机器人呢是没有什么限制的，可以随意的去使用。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GPT4 还有 Cloud Plus 它们是有限制访问的。简单的来说呢，就是这两个 AI 机器人呢每天各自只有一条的一个次数啊使用。那超过这一个次数呢，你需要等待第二天的刷新，或者说呢是需要付费的。那我个人觉得呢，其实这些免费的已经够我们使用了，比如说像 ChatGPT 啊，我们基本上就可以随意的去使用了啊。当然了，如果说你有进一步的需求，也可以考虑去付费。那这里呢，我们来测试或者说体验一下这个 GPT4 吧，我就随便来输入一条消息，把这一个次数给它使用掉。好，那大家看一下啊，我使用 GPT4 帮我写了一个贪吃蛇游戏的代码。那下来呢，我们来验证一下这个代码是否可用呢。那在开始测试之前呢，我要给大家说的就是，我的本机电脑是已经安装好了 Python 环境，以及呢安装了这个 PyGame 库的。如果大家也想和我一样去测试的话啊，自己在 Google 上面去搜索一下如何安装，或者呢你也可以使用这些 AI 的这个聊天机器人去问他们如何去安装这个 Python 环境或者说 PyGame 库啊，大家都可以去玩一下。网上也有很多这种安装环境的教程，那我们就不再赘述了。下来呢，我们就来测试一下。那首先呢，大家看一下，他们这里呢说的非常的清楚啊，我们就把这些代码给它先复制下来。好，复制这些代码。好，一直复制到这里。好，然后给它复制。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在电脑上面先来新建一个记事本啊，新建一个记事本，打开，然后呢把代码给它粘贴进去。好，然后呢把这个给它保存了啊，保存了。然后这个时候呢，大家看一下，它这里呢我们就起个名字，这里已经给我们说了用这个名字啊，那就把这个给它复制。好，给它复制。然后呢我们就把这个文件给它改名啊，全部改啊，包括后缀。好，然后点一下选择是。好，这个时候呢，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游戏的文件就 OK 了啊。然后我们来打开这个 CMD 啊。好，打开 CMD， 然后呢，我们在这里输入 Python， 然后空格，然后把这个给它拉进来，直接拉进来 ，OK。然后我们回车键，哎，大家看一下，我这个贪吃蛇游戏就已经运行了啊。这是一个非常简易的贪吃蛇游戏。大家看一下，是可以成功运行的啊，那说明这个 AI 还是很厉害的，写的这个代码是可以直接用的。好，死了以后呢就退出了。那如果还想继续再玩一把的话，就把这个复制一下，粘贴到这里，回车。
哎，好，大家看一下，哎，自己在电脑上面玩贪吃蛇。好，那我们就测试到这里吧。那说明呢，我们这个 GPT-4 啊，帮我们写的这个代码是没有任何问题的，是可以在电脑上面直接运行的，还是非常不错的啊。然后呢，这些 AI 的这些聊天机器人呢，大家都可以去体验啊。那像 Sage、Claude 还有 ChatGPT，还有 Dragonfly 呢，都没有限制，大家可以自己去玩啊。还有就是 GPT-4 和 Claude Plus 这两个呢，是每天只有一次的一个使用。那我这个 GPT-4 呢，是已经使用了，大家看一下。如果说现在想使用的话，就要等19个小时46分钟，这个是有倒计时的啊。当然了，也可以自己去啊付费的订阅。那我们呢，也可以点击这个 settings 啊，在这里呢也可以看到。那大家看到我当前的这个 GPT-4 呢，每天这个一次的使用机会是已经用完了。然后这个 Cloud Plus 呢，还有一次啊，还没有用那通过下面这里呢，这个是啊退出账户，然后呢你也可以删除你的这个账户啊。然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下面这里呢，我们可以下载 iOS 的 app 啊，我们点一下看一下。OK，这个是它在苹果上面的这个手机 app，它支持 iPad 也支持 iPhone 啊，支持 iPad 也支持 iPhone 啊，目前是还没有支持安卓。那这个手机 app 呢，我是在美区的 App Store 里面来下载的啊，搜索 POE 啊，然后呢就出来了，就是当前的这个手机 app。那在手机 app 上面使用，其实和在浏览器上面使用是差不多的。大家可以看到，进来以后呢，默认使用的是 Sage。我们点一下这个 Sage，可以看到最下面它的 API 呢也是由 OpenAI 提供的。然后呢，我们可以点一下左上角这三个横杠。这里呢可以进行 AI 的一个选择，比如说我现在呢可以给它选择啊，使用成 ChatGPT 啊，在这里呢我们就可以啊进行聊天了，或者说进行一些沟通。你可以去训练这个 AI，或者说训练这个机器人，它和你去沟通。然后我们还可以看下面这些头像啊，这些头像呢都是一些真人的用户，然后呢他们是在这里分享了一些他们觉得比较有趣或者说比较有意思的一些和 AI 的一些啊之间的一些交流。那比如说我随便点一个头像，哎，我这里呢也可以创建一个自己的账户啊，点击这里，然后呢你给自己创建一个账户，然后你如果说有意思的分享，也可以分享在这个 app 里面，还是非常不错的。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 GPT-4 啊，这个 GPT-4 呢，我们刚才在浏览器上面已经体验过了，这是我刚才写的代码，它都是同步的。然后我们呢，看一下右下角，现在显示的是零，说明我们这一个机会已经用完了。然后我们点一下这个，大家可以看到，如果还想继续使用的话啊，是需要付费的。这里呢，它显示每月是16.67刀，然后每年是199.99刀。你用不用这个因人而异了，反正我个人觉得体验一下就可以了啊。目前来说，我是觉得啊，我是使用不到这个付费的啊。这个 Chat GPT 其实已经可以满足大部分人去玩去体验了。好了，那我们这个分享就到这里了。喜欢我今天的分享，大家别忘了点赞、评论、订阅我的频道哦。那我们下期再见。